单身行不行？赚钱我最行。大家好，我是庆怡哦。单身呢，其实呢，你做什么决定都行，但是为钱担心可就不行喽。那很多人说呢，我一生最大的目标就希望可以追求财务独立、自由，是不是很棒呢？啊，但是有人说，我没有什么投资头脑啊，我又没有什么时间做研究，真的有办法靠投资赚钱吗？有的，就是所谓的懒人投资术哦，买基金啊。很多观众朋友又会问，我买基金为什么都赔钱呢？为什么呢？好，我们今天这个节目就告诉你真正的答案啊！有人是可以年赚300%哦，那么也有人呢，这38岁就退休哦，到底是怎么办到的呢？马上介绍我们今天现场的来宾。好，第一位呢就是这个很厉害哦，这个网络上粉丝非常多，我们的基金达人哦，这个刚讲300%就是他哦，我们的萧老师，欢迎怪老子萧士兵。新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第二位也非常厉害哦，这个曾经告诉大家，这个很赚基金可以赚到3000万，云芬欢迎。庆怡好，大家好。好，第三位呢，38岁就因为这个买基金可以成功退休当奶爸去哦，我们的基金达人仲麟欢迎。庆怡还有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再一位是我们的财经专家艳丽欢迎。Hello， 大家好。财经系教授朱月中欢迎朱老师。庆怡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来聊聊。很多人说，我真的没有什么投资头脑，大家就会说，你可以来买基金哦。那真的买基金会是我们社会新鲜人哦最推荐的一个理财工具吗？买基金一定会赚钱吗？我想先问艳丽。对，那我先来跟大家讲两个统计好了。那第一个统计呢，其实是今年差不多3月、4月份的时候，一个人力银行做的一个统计，他就去调查了这个上班族有买股票的一些上班族的一个获利的一个情况，就那数字数还挺吓人的，只有30%。有买股票的上班族说，我有探底期哦，而且那时候台股已经上万点好一阵子了。换句话说呢，有将近70%左右买股票的上班族没有赚到钱，为什么？选错股嘛，追高杀低。所以确实呢，买股票呢，你要选对股票，而且要懂得长报报波段不容易啦。那另外一个统计呢，也蛮有意思的。另外一个统计哦，这是一家投信公司他们做的一个统计，他们就发现说，如果你买基金只持有一年的话，那你极有可能是多头的时候进场，但你运气好，你是这个就是底部的时候进场，所以极有可能你的绩效会落在正40%跟负30%。换句话说，它当中的一个落差高达80%。好，这是持有一年的一个情况。对。那可是如果你的持有的时间拉长到10年的话，你这样的一个差距呢，大概只剩下20%。可是呢，如果说你更有耐心，就跟健拔辣这个仲麟一样，现在练马拉松。好，这个体力够好，够有耐心的话，持有长达20年以上，那你这样子的一个赚钱跟赔钱的一个几率，因此呢就会落在7%到17%之间，也就是说它的一个高低的一个落差差距只剩下10%。所以其实蛮鼓励大家，就是我们选一些好的标的，然后定时定额，你要有耐心啦。那同时呢，也帮大家做了另外一个统计哦，这是今年上半年呢10大飙涨基金的一个排行榜，那是就类型来说，不是个别的一个基金公司的一个统计哦。第一名是台湾中小型，它上半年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报酬率呢是12.68%。那第二、第三名就是科技型的一个股票基金，第三名是精品型的基金等等。所以其实我个人的建议是这样啊，就是说蛮厉害的，对，蛮厉害的，一倍以上。对，没错。那其实我个人的建议是这样，就是说如果呢你相信台湾美豆不会倒。没有外星人，没有外星人入侵的话，其实你选对，真的这是我的逻辑啦哈。那你选对比较好的这个基金的类型，然后中长期持有，其实赚钱的几率是高的。真的，但重点是外星人不来就可以买基金赚钱。我的意思是说因为外星人他极有可能会毁灭地球嘛哈。其实我对这个星座研究也是蛮学问渊博的。好了，开玩笑，就是其实好励志哦。对，对，就其实如果说你只要选的这个基金呢，它在水准这个之上。我们不用永远求第一名嘛，就水准之上的话，抱久一点，中长期持有的话，我想赚钱的几率是高的。好，可能观众刚刚看到这个排行榜，刚第一个是台湾中小型的这个股的基金嘛， 对不对？那现在这个市场动荡这么大，中小型波动本来就比较大嘛，这个时间点还可以继续投资嘛？艳丽，你看到这个分析之后，其实我自己超爱买中小型基金的，那每一次多头我都会单笔买中小型基金，但是我的中小型基金的股票上个月全部都卖。
卖光了。哇，那因为我是单笔持有啦。那如果说你是观众朋友，你是长期的这个定时定额，或者是定时定额搭配单笔的话，我倒是觉得不用那么担心，因为待会其他专家都会补充。对，那只是说，如果说你是单笔要来买台股的中小型的基金的话，我认为下半年目前看起来行情震荡会比较大，我不建议这是一个进场的一个好时机，特别是今天的就是说有最近有一档指标股叫做国巨，那国巨是很多投信超爱买的一档股票，国巨900块股价宣布要买库藏股，就股价还大跌6-7%，所以呢，可见呢，就是说被动元件这个行情目前看起来是告一个段落，那接下来会不会有其他的中小型类股有接棒演出的一个情况，这要再观察。那目前看起来，我个人是认为下半年应该会进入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震荡整理的一个行情。好，刚所以单笔我不建议啦，可是定时定额的话，倒是可以找一些停利点，就是先获利出场，或者是如果你真的不知道怎么找停利点的话，我觉得继续定期定额扣款也无所谓，也无法，也是一个操作方法。好，就不建议单笔，最好是先出场嘛，对不对？好，就是你有获利的一个部分。好，可能很多资观朋友会说，哎，到底这个买基金长期可以赚到钱吗？我们其实现场都是投资基金资历蛮久的，我们先问一下好不好？买基金超过10年的人举牌好不好？十年哦，买基金超过10年，好，超过20年的继续举。20年，我要想一下我几岁耶？你这样说我们的年龄啊？十年，你从小就买啊？曝光的，玉芬姐好聪明哦。对呀、啊，我这样连我儿子都已经超过10年，这该怎么办呢？我们小学就开始买基金啦，怕什么呢？那有赚钱的呢，继续举牌。是不是基金还是很多人赚钱的？因为很多人说买基金是不赚钱的哦。这些人我们今天现场都有赚到钱嘛？好，我们先从这个每个人都有故事，从我们的这个萧老师怪老子开始哈。好，这个叫怪老子，在网络上以怪闻名哦，因为你居然可以在40岁左右开始研究投资，50岁就退休，这个是非常深深的体悟，也就是说我是这样呢。那真的是从那个那时候的我们讲同学会开始，那同学会那时候还年轻嘛，大家都会多多少少的比一比，结果发现来参加同学会的竟然有一个是开 Benz， 而且是班上以前班上算是后面的，那我们是很努力的读书啊，然后你会发现那怎么最有钱的却是以前最不喜欢读书的。那难道是读书真的没有用吗？后来我发现被刺激到了，是被刺激到，然后我就去研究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原来其实他投资那个主要是靠投资房地产致富。我记得那时候他就有上亿的财富。那在那之前，其实我家是一个非常严谨的家庭。赌博不只是不准赌博，连看都不准看，连看都不准看了。所以，我那时候认为股票有没有是赌博，万恶的冤手。是的，所以我不只是从来不碰了、不止不碰，我是觉得那些人，就跟那个民国79年的，76年那时候第一波啊哈。第一波那时候我没有进场，但是我那时候已经可以买股票了。那我是觉得，哇，一个涨停嘛，我记得那时候是5%还是7%？然后你一天，就等于是你赚到你一个月的薪水。所以你会很兴奋呢。啊，问你亏钱的时候也是一个月的薪水。所以一样啦，就是说我认为那种风气不可长，所以我一直对股票拒千里之外了，对投资也没兴趣，就对了。没错，所以那时候都全部放定存了。所以40岁以后发现，就是说，哈，他的资产上亿，我呢，认真读书，认真工作，你有不错的薪水的待遇，好，就是你的生活无虞，退休应该也无虞，但是跟财富、跟富翁，你扯不上关系，那。认真工作不能致富，你这么认为？是的，因为你可以，因为那个是加法、你把你一生就算是百万年薪200万好了，你把你一生能够工作的年数，你把它加看了、没有多少，你怎么看可能去谈上亿这件事情？可是如果你会投资的时候，投资那种复利的效果，
你只要每个月一万块钱，不是三四十年就会有一亿吗？嗯，不用多，12%的投资报酬率。哇、嗯，那你为什么最后会选择用基金来理财？因为那个投资学里面讲的那个资产组合，嗯，你自己去买个股的话，你怎么去配置你的资产组合？嗯，所以基金。当然，基金也有好的，也有坏的了。嗯，但是我们最简单的就是说，基金的布局里面，如果说你现在去看，全球的基金布局，它里面的布局，它就一定是跟 MSCI 的那个 World Index， 就世界的指数布局差不多。我不敢讲说完全是一样，是差不多。好 ，MSCI 里面的那些专家在选权重的时候。他为什么美国要占58%，日本要占几个%？这是随便选的吗？嗯，这不是的，就是投资组合理论告诉我们，就是哦，这样子配置起来的，平均报酬率会是最高。嗯，标准差，哎，就是波动有没有哈？嗯，会最少。刚刚在讲你问说有没有超过20年有没有哈？嗯，超过20年经历的人一定很多，但是呢，你说持有一档基金。超过20年、嗯，哦，那就不是持有一档基金超过20年会赚多少呢？我们先进广告，待会秀一下。啊，真有耐性，要20年，通常抱不住啊，不要说20年。啊，肖老师在这个网络上有非常多粉丝，就是因为他选基金的方式是超级简单，每个人都可以学会哦。要不要教教大家？嗯，其实我挑基金就是很简单嘛，就是全球型的基金，嗯，还有就是全球的 ETF， 嗯，啊，那个全球当然包括股票型的基金或者是债券型的基金，嗯，就这样，就都只买全球型的。对啊，因为对全球型最简单。因为你现在啊，日本可不可以买？现在日本去买，然后，什么时候买，什么时候卖？可是，什么叫基金？基金就是我不会投资，我把钱交给基金公司啊，对不对？那买卖不是你要帮我负责吗？怎么还叫我负责呢？嗯，所以其实当我们发现就是不是发现，就我们把钱交给他的时候，他就会在布局上，如果我买的是全球，美国该多少，欧洲该多少，是那些专家，真正的专家。如果我们买的是 ETF 的话，它的背后就是指数公司，大家公认的指数公司。嗯，所以他们每一季，嗯，当他们会有 review 的时候，会检讨，会改善。像比如说我们台湾的权重增加了。嗯，那意思是什么？他就会卖掉一些台湾的股票，卖掉其他的，然后买台湾的那个股票嘛。你持有，他已经在帮你买卖了。嗯，那你干嘛还在那边自己去冲进杀出？你就跟着这个大趋势走，所以你不会买什么大家现在红陆股基金啊、东协基金啊。哦，我绝对不买那些东西，因为是吧？绝对不买。哇，是我绝对不买，很坚定哎。不是，因为这样买基金变得很简单，只要挑全球型的，是不是？因为前三个是全球型的丢啊，丢了。哎，最好还是 ETF， 我最喜欢的 ETF， 因为它的那个费用率最低。你看仲麟的脸，你有在买全球型的吗？完全没有，就老跟你完全相反。然后这个都呆了，全球型不是？全球型可以赚多少呢？我是这样子啊，就是说1997年那时候大概是我。刚开始进入的时候，所以我就买了，一档富坦世界跟富达欧小，那时候当欧小不是全世界，但是毕竟是欧洲，那目前的报酬率是353%。你到目前是还没卖？还没卖，累积报酬率1997年到2018年还没有卖，还没卖。然后这个十几年，将近20年，21年。你是昨天才发现有这一档对不对？其实你是忘记了，对，有可能这一档其实我也有。
你有摆这么久吗？我没有摆这么久，但这档的绩效真的不错。对，那档不错。可是摆了20年呢。传家宝的意思应该就是这个吧？对啊，就差不多这个意思吧。可以顺便传给小孩啦。那个对账单可以把它裱起来了，当奖状放在家里。等一下我给大家看，其实我不是只有一档，只有一两档是放这么久的。哇！我的投资都是很简单，因为。如果你去看我们在讲说投资学里面最简单的就是 buy and hold、买了就放着，对对对对对对对、我们先看一下，就是说这个353%20年，对，那这样到底是好还是不好，有多好呢？算一下年化啊，是的，马上要讲，对啊，我刚刚还把它特别算一下年化，每年7.55%，那很不赖哦，很好啊，那很好，不只是这样，你知道为什么吗？这个是已经扣掉费用率，每一年大概2%的费用率，所以它实质应该有9.5%，对，9.5%。哦，那就厉害了，哇，好，厉害厉害，那对，厉害厉害，真的。富坦世界这个不知道为什么就这，最厉害是没有卖了，这我们都做不到，做不到。那这个当然就是你要做到这个，你这是单笔买的吗？已经忘了，20年前不可考。记忆力没那么好。那我们刚才讲说，20年这个，那我们再看看那个，这个是债券型基金。对，这债券型基金为什么是2007年？因为我2007年退休，所以我那时候就把开始保的一些股票型基金挪一些到债券型里面来。所以买入点是2007年嘛，对不对？2008金融海啸，对，那时候算高点。算高点嘛？有人谁敢在2008不卖嘛？你如果不卖到现在呢，报酬率是多少？64%。哇！然后在联博美收的话62%。这也是都没卖的哇！都没卖，就是每年也是一样有6%就是买着放着，然后你都不用看盘，然后。像我退休的话，没有上课就出国玩一玩，他就会帮我缴费用。其实，很多人就是说，都会被教育说，我们其实要适时的停利嘛，对不对？对。到一定的报酬率，你要停利，落袋为安嘛。你这个是没有停利概念的嘛？对。你持续持有嘛？你为什么不停利？应该这样讲，就是说，其实买基金最重要的是什么？趋势要往上。什么？你会有波动，就是会有高点，会有低点。但是如果说你能够有一波比一波还高的时候，你随便任何一个策略都会让你赚钱嘛。你只要定期定额，然后你就买到平均价嘛。这个是趋势线，然后这一个直线，这个直条图叫做滚动回报 （rolling return）。每一条线都代表以那个时期。持有10年的年化报酬，所以意思就是你可以去看任何一个时间点，你的长期持有10年的年化报酬是多少？你有没有看到？所有的时间，除了你是在这个最高点买之外，对，有没有亏钱的？你要摆够久啦。是啊，重点是要够久。是那这个当然另外一个就是你不能只买股票了。所以你最好的配置是什么？股债配置。对啊。肖老师，你没有赔过钱吗？当赔啊，哪有什么没有赔过钱？你原买进持有就不会赔钱吗？我其实亏的也蛮大的，是一次是在金融海啸的时候，不是金融海啸，科技泡沫。2000年。你知道那时候有没有？我们台股，所谓台股如果跌到10年线，跌破10年线，一定反弹。对。在那个科技，一般逻辑是这样，科技泡沫之前那样，所以那时候跌到那个台股跌到6000多点的时候，我想说，冲啊，冒险，冒险，要是你就冲了嘛，对不对？没有，我印象很深刻，因为我也是自从那个时候开始第一次做操作的。那一次，那你6000点的时候冲进去吗？没有，没有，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看起来好像还没有到。合理的真的啊，那次肖老师冲了嘛哈？我冲了，因为已经到10年线，确实6000多的很低。那我不只是把我所有的积蓄去买台股以及基金之外，
我还把我的房子拿去抵押。哇，这个厉害了！我就记得这一点都不像买全球型股票债券基金的投资人，蛮以前那么猛哎、欸。没有，那是初期，我那时候以为我很厉害了。那时候我就记得很清楚，我借了400万，到现在都还清存着。然后我想说，我这一趟只要捞这一笔，我就可以退休了。结果你怎么知道九幺？肖家明训不能赌博哎、欸，四百万赌下去，所以不能跟家人讲。对，不能跟祖先讲、欸。我爸爸真的不知道，这是最重要的事情。节目出来就知道了。那是现在知道了。我说，但是你怎么算都没有算到九幺幺就在那时候发生。嗯，对，后来又九幺幺。就是因为九幺幺让6000多点跌到3700。然后我也知道，我只要熬过去这个时间，对，它还是会起来的。但是你想到说房子抵押，哦，万一那压力好大，熬不过了。对，我这那个非理性，结果我到最后是断尾求生，就是啊，算了，先把贷款的部分有没有，先还回去，还回去，亏就那时候晚上可以睡得着觉吗？还了就睡得着，跟所有的散户一样。嗯，我一卖掉以后就反弹了，他就反弹了。所以这给我一个是这样子，很好玩哦。市场在等你卖，卖完就涨给你看。对啊，但是还好，这次经验就也让我在金融海啸的时候全身而退，就是这样。就是到最后知道什么是可以做的，什么不能做。我们就可以理解，他其实之前也是重摔过啦，所以后来你倾向是比较保守一点，全球型。年纪大比较保守一点，但还是一样啊。你不要真的看到300多，然后我也买全球，我也你还是要懂得整体的投资的这些理念。OK， 好，我们今天是需要缔造这个全球型的长报哈，不要卖就一定赚钱啦，对不对？好，先进广告。再聊聊这一招适合谁？很有耐心的人。对啊，入门啊。投资就是找到适合自己的一个胜利方程式、哦、我想先问一下，我们刚刚讲这个大学的投资学，要问一下大学教授朱老师，你刚才听了我们这个肖老师的这个做法之后，你的感觉？是，那当然，肖老师的做法其实就真的是适合入门的投资人，也是最简单嘛。其实我们也常在讲，投资真的最入门者两球很重要，就是全球股、全球债。就如刚刚肖老师说，因为他就帮你全球分配嘛，我们相信专家帮我们配置嘛，要不然你想。一般我们比较积极的投资人，你想要选特定市场，请问好，譬如说台湾投资人很喜欢投资新兴市场，好，譬如说像印度，请问我常常就在很多演讲的上课就问说，好，你喜欢投资印度，那请问印度总统叫什么名字？我保证十个都讲不出来，我几乎什么金融商品都做过了，到2001年我才开始做基金投资。好，那所以呢，你第一档买的基金是什么？好，我第一档买的我是韩国基金。好，我没有切入，就从全球股、全球债，因为我们都觉得那个他马上买单一市场，对，因为那个我们觉得那它真的是太 low 了。好，不能说我们不是说肖老师，我们是说在当时年纪小，我们会觉得这种东西段数不够，没有办法凸显嘛。好，所以我们要投单一国家，这最积极嘛。而且我第一档也是韩国基金，年纪小、年纪轻，我们总希望比较高报酬嘛。好，所以我2001年为什么要选这个韩国基金？因为2002年韩国办世足赛，我们现在这世足赛不是刚过吗？对对对。对，所以你想，韩国我们印象可能还停留在1997年亚洲金融风暴，韩国破产哎、欸，对，他被 IMF 财政接管，哇，对韩国人来说这是多大的耻辱。可是他居然可以办2002年的世足赛，哇，这世足赛是全世界数一数二大的活动。我想这韩国迟早会起来，所以我就开始投韩国基金。我开始投韩国股票的时候，他韩国的这个 KOSPI 指数只有500多点，但是我就这样子一路投。我在他2000多点，大概金融海啸前我出清，我韩国基金大概前后赚起来大概赚7倍，哇，真的7倍耶！但是很明显的，我们跟肖老师不一样，就是我们会波段做，对，我们会一个波段一个波段，我不是从头报到尾。
而是我们一个波段一个波段，我们这样子累积去做的话，我们你看，我可以在这短短的六七年时间，我们的报酬率可以到700%。嗯，道理就在这，因为我趋势是对的。嗯，尤其2003年到金融海啸前这个大波段，真的是射飞镖就赚钱的时候嘛。好，那所以说，在这个阶段，你如果能够买全球的话，就可惜了。你的意思是相对不能说你报酬率真的相对会少一点。那做法不一样，做法不一样。对，我们就说这没有说一定对错嘛，就是。有人喜欢开跑车，有人喜欢。你是有风险，他是没风险、啊。是的，哎、欸，不能说没风险，风险大小的差别。对对对。好，那所以你看，像2004年开始所谓高盛的金砖四国报告出来，哇，我们第一个想说，哇，金砖四国报告好新奇哦，大家从来没想过。中国、啊、大家还比较熟也就算了，你以前可能没想过、欸、巴西值得投资，印度值得投资，俄罗斯值得投资，我们以前不会想到这些市场，因为这个什么落后国家嘛，我们以在这之前真的是瞧都瞧不起。可是当我们、欸、本着真的学术研究嘛，人家报告我们拿出来看，人家的做的研究到底是怎么样，是不是真的值得投资、欸、所以呢，我们那时候我就开始投资金砖四国。可是我的投资不是说买一档基金叫金砖四国，而是个别国家我都去买单一的，所以呢，在那段时间真的就是我是超积极的，哇！甚至为了要投资中国，还到香港去开户，哇！因为那时候早年台湾还没有开放中国基金嘛，你在台湾根本就买不到什么中国基金，所以我还2002年我杀到香港去开户，因为那时候只有在香港才买得到。哎，可是就真的这一波的大波段，我们就赚到了。所以你这样赚多少呢？哦，我们真的是没有想到，至少在这段时间，让我们买了房子、娶了老婆、买了车子，什么该有的这段时间，我们其实大概都有了。要谢谢你买的好基金哦。真的就是因为投资、啊。可是回过我们刚说的，其实因为但你是有所本啊，你是看报告嘛，所以我们就回到刚夏老师说，因为我们真的是很深入去做学术研究、啊，我们有一些基本的了解。嗯、好，其实刚刚讲这个比较简单，就是全球型嘛。那如果你有所本，有时候因缘际会你可以投资这个单一国家。我自己那时候也是，我是。讲又曝光，1997年去韩国采访的时候，我还采访那时候反对党的领袖叫做金大中，对，南韩的总统嘛。好，那时候韩国经济真的烂到爆，那记者团全部变成血拼团哦。他一件外套，因为那时候汇率带贬值有90%，本来可能10000块变1000块，一定要买的。他当时其实是菜鸟，搞不清楚，只觉得怎么这么夸张，这么离谱这样。后来回来发现韩国经济怎么又看很多数字，它变得好很多，我就印象很深刻。所以后来也是看到一些好的数字之后，我就投资韩国基金，一样是好几倍的一个报酬。这是我们刚好有一个因缘际会看到现场的一个投资环境啦。那我想请问一下韵芬，你狠赚基金3000万，你选择的标准是什么？的确是靠基金狠赚3000万啊，因为我从来在我的存款当中，我从来没有看过10万，我也没看过100万，对。可是因为我买了房子，贷款缴完了，哎，发现我的房价就是3000万的价值啊，这些钱是怎么赚？就是从基金赚来的。那其实有很大的一个关键因素啊，就大概跟你跟你跟朱老师的其实都有蛮有关联性。就1996、1997年，那是我老公转职嘛，那转职其实那时候是清理战场。因为那时候亚洲金融风暴，那时候又认识很多投信的同业，就说拜托哎、欸，搞到北极的亚洲啦，拜托搞到北极的欧小啦，就我们就到处交朋友嘛。那我觉得我赚最多的，其实就是在很不好的时候买了欧小，买了亚洲，让我赚很多。那另外就是我老公去汇丰工作，那时候有金砖四国，2005年开始 IPO。那时候当然我们讲说投资啊，基本面、消息面不如同学在里面，我还老公在里面。那当然，可是投信没有这个内线交易的问题，而是说你我。是高阶主管的话，当我 IPO 一个基金，你必须要率先先买，对，好，那我们也是硬着头皮买啊，所以那时候的确是花了很多钱去买。如果说我平常只是买可能50、100，可是因为是主管嘛，对，要买多一点嘛，好，那所以那时候 IPO 就10块钱，可是我们的运气非常非常非常的好，在2007年的时候，有一天我一看。净值已经到20块了，哇，那我就对我就私自主张就把它卖了。我老公还骂我说：“哎，你这样卖我怎么做人呐、啊？就是你这样卖那……可是我跟你讲，连他们，因为我们是敌销，对我们是直销嘛，他们就跟我说：姐，一身仙姑啊，你真的卖到最高点。你想想看，10块到20多块的净值，我真的是卖到最高点，你看就是赚一倍。你后来就金融海啸了。”对对、然后后来我就爱上金砖四国了、那爱上金砖四国其实还有跌到8块、那我又再进场，其实每一次出来哦，
都是倍数，我觉得这个对我的影响蛮大。但你也不是说没有失败过，因为后来金砖四国的确就不再起涨起跌了，那它就会出现一些哦这个涨那个跌，那我就发现啊我没赚了，因为这个涨这个跌我这个基金还是不会赚，那我就开始留意到另外一个市场啊，那个市场也很有趣，就印度。那因为我老公还没离开汇丰，所以我还是买了，再继续支持。其实到时候会发现说在投信工作也蛮辛苦的，要买很多的基金，还好他现在已经离开了，绩效够好啊。对对，要绩效够好。对，我刚好他待的公司绩效都很好，我发现也有大赔的，有吗？也有赔到门要关起来哭的，有。那后来我去买印度也是啊，因为我那时候买印度净值其实蛮高的，2007年我有发现这个国家，我觉得它是一个穷人很多的国家，可是它不是一个穷国家，所以我就开始买了。我净值我记得我还买160，哎，哇，你知道跌到多少？跌到100。你会想去死吧，你就会觉得啊，我已经赔了这么多钱了，那我就问我老公要不要卖，他说不能卖，这是我们公司的啊，就不能卖哈。可是后来隔年他加码加码，对，就到170。那当然我们中间有不定时不定额的这个加码，所以我们大家也可以讨论一下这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思考逻辑了哈。可是我真的印度有赚到钱也是好几倍，所以我觉得就这样因为好几倍的一个办法，所以我的房贷虽然没有看过我的存款有100万-100万，可当我房贷缴清那一刻，我看到哎呦，我的房子价值3000万，我就觉得赚了一栋房子，扎扎实实就赚进来了。你怎么分辨这个是一个可以买的一个趋势的基金呢？你怎么看到这个趋势？我想那时候刚好是高盛提出来嘛，就是新兴发展的一个国家。那时候我就想到，因为你也知道吗，我是一个老记者嘛，我就是一个财经记者，所以我从早中钢中传那个十大建设，我就带着钢盔去跑新闻的人，所以那时候我见证到台湾经济的一个起飞。我觉得它不是3年-5年，它可能是30年-50年，所以我就认定金砖四国的起飞它不会只有这2年-3年，它至少会有10年-20年甚至更久的一个时间，所以我觉得是我过去经验给我一些养分，然后我对这个市场是情有独钟的。在这样的市场，它的高报酬它的风险是非常的大嘛，它会高度的这个波动嘛，会啊，这过程里面，啊欸，我是赚很多钱的，我朋友是赔死的，他们就说啊，北北金砖四国啊，你也踏贼，我来踏救，竟然买到最高点哦，然后拼命的定时定额，拼命的定时定额，还是没有用啊，因为你前面已经套牢100万了，对，那你在定时定额摊平3000块、1500，你怎么可能摊平得过来？你根本摊不过来。然后到差不多最低点的时候就停扣了，对，因为他已经灰心死心决心了。然后算命老师说我没有偏财运，我一定要卖，就他就卖到最高最低点了，就是无数人类似的故事啊，这就是真的很悲惨。所以你有个微笑曲线法，要不跟大家分享？对，我今天就教大家好了。对，这个其实蛮重要的哈。就是说当然现在大家都知道说基金投资一定要定时定额，可定时定额并不是说你傻傻的啊，你就都不要卖了。我建议大家设一个平准点，比方说你是定时定额5000块钱，它跌的时候麻烦你变8000块，它涨的时候麻烦你少扣一点，变3000块钱。那另外可以不定时不定额，那你可以用净值来算，因为净值比较接近你的成本。那当它大跌的时候，比方说啊，你刚好有一笔奖金啊，不管你做业务的，或者你领到这个秋节奖金啦、端节奖金啦，你就可以小加码一下。那一定要记得，当它净值往上走的时候，你就先卖一点，先卖一点。然后呢，卖一点的时候呢，是养基金。像我很喜欢买很多基金，所以你也是会停利的。对，不像这个肖老师不一样。专情的男人，对啊，我是一个花心的女人，就我喜欢多一点的一个基金，因为多一点的基金事实上我认为是买了很多的保障，那这样在资产配置上通常的绩效都还蛮不错的。那另外就是那你的停利点你怎么设呢？停利点千万不要设停损跟停利，有人说我赚10%够了，或我赔10%够了，其实坦白讲高手不设停利也不设停损，他们看的是趋势反转，比方说真的发生什么大事了，或者像有一天我觉得啊，我赚一倍啦，我够啦，所以你不要因为说你设了10%，或是你最重要的是你这个弹源哦，这个银弹要足够，我觉得这很重要。你跟他比气场啊，你看这个拼半天也是有300多%的。那另外就是说，大家都觉得选基金很难啊，我也教大家一下，就是说你可能要选基金，你会觉得好难挑啊，基金这几千档的，你要怎么挑啊？我是建议大家就是说不要很复杂，说什么4433什么，那我也搞不懂哈。那另外就是如果你做得很长，
你就看，比方说，哦，肖老师他都看很长的，对，你就选长的，就选全球型了。他这三个字，全球型，对，也 OK 啦，全球型，对，就两球嘛，全球的股票型或全球债券，对，就这样就好了。可是如果你想跟我跟朱老师一样贪心一点的，要赚好几倍的，麻烦用点心，然后就。你看长的你就选长的，看短的你就看短期绩效不错、那我是喜欢摸着石头过河，所以我这边有几个独门的方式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第一，我觉得新经济的发展啊，对，我们过去讲的是消费，对啊，你只要你肯赚钱，你可能买衣服、你可能买东西就可以赚很多钱、可是现在的消费会加上了科技的概念，所以科技股你要留意、留意一下，对，要新嘛，好，比方说现在有很多的互联网是什么样的概念，这个新经济的趋势要了解。那另外摸着石头过河，我希望大家能够知道一下这些的石头是怎么样过河的。比方说有个 CPI 指数，因为我们下半年最重视的就是说你到底有没有通货膨胀嘛。那美国的话是每个月第三周就会公布，那欧元的话每个月最后一周，日本下旬会公布。你不爱投资日本，可你关心一下。那另外利率了，利率大已经过了，利率过你可以留意一下下半年的一个时间。那另外就是因为美国好不好这是关键，所以我会看一个指数叫 Retail Sales Index， 那这个指数是在这个每个月零售的一个指数，对，每周好、会公布一下，这个指数很重要，这个指数很重要，这零售指数可以看到说他们消费的能力到底好还是不好。那另外一个非农指数，就每个月第一个礼拜，所以买基金还是要做功课的哈，要啊，不然你以为钱从天上掉下来呀、不是赌博，很多人说到底买哪一档，你们讲半天说买哪一档，你以为钱这么好赚，这样是不行的，对，那另外就是说为什么大家赚不到钱，我也要跟大家讲一下，真的这张表。很重要，很重要，很重要。你的问题就在这里。对，你把股票当乐透买。对，我以前也是啊，股票九点钟买，九点半没涨，烂股票。那你现在基金买？2001年想靠股票翻身，有这种心态哈、那你把基金，你把基金当股票买，对，就退休了。你买了一个礼拜还没涨，就有问题了。然后定时定额去买那个乐透。还有，你常问李专，今嘛买啥好？今嘛啥较好？其实什么比较好，现在已经是高点了。那你已经暴露你的风险了。所以你不要以为说现在什么最好就是最适合你的，麻烦做点功课。好，毕生绝学传授完毕。好，今天真的是听到就赚到，我们先进广告。最近这个市场行情波动很大，所以呢，很多投资人都在烦恼，到底现在要不要赎回呢？我要不要转到别的基金呢？我要不要停损了呢？还是我要勇敢大胆再加码呢？到底我们现场来宾怎么看？我们还是先问韵芬你怎么看呢？这个时间点。对，很多人都告诉我说，哎，现在我要这个基金不好，我要转到哪个基金会赚的比较多。其实我对转进这件事情啊，一直有一个很大的误会，要跟大家来做一个提醒啊。事实上没有转进这件事情，比方说你的矿业基金赔了很多钱，你再买另外一档，是你把矿业卖掉了，实现了损失，你再去买另外一档基金。所以有很多人说奇怪，我已经转了，为什么我还没赚？因为你之前还赔很多。所以很多人觉得转就是说，他就想要那种死里逃生的感觉，你知道吗？安慰一下自己，对，转过去一切就会越转越好了。所以你矿业已经赔很多，对，然后你又听到说，哎，油价现在不错，黄金现在不错，你就开始去买油价，尤其买到高点。那事实上再过一阵子，你会发现啊，你两边都赔，所以这是很糟糕的一件事情。那如果说现在这个时间点呢，适合加码吗？我觉得如果区域型的比较容易加嘛。对，因为它已经分散过了一些风险，因为它的国家投资的比例比较高。比方说，你之前买亚洲，你可能赔一点，那你现在加码风险不太大。或者是你买的是整体新兴市场，对，整体新兴市场现在也跌的差不多了，你要再加码，我觉得也可以。就最好是区域型的，不要单一国家的或单一的产业的。OK， 单一国家你持有比较多。那这个对我来说真的是不够刺激，真的是不好玩了、来，所以我给大家建议哈，下半年呢，如果你下半年的、是，对，好，来，你看哦，就是要加码的，做比也相对比较好了，我们不要这么说了哈，比较保守，但不能说到保守，因为已经是股票型的，不能叫保守哈。我会觉得下半年其实美股跟台股都还有很大的机会，为什么呢？因为两个国家都要选举。所以我个人认为，至少在选举前，应该市场都不会太差。对，好，那。如果你够积极的话呢，我其实觉得保守型买台股跟美股基金哦，这些保守型是相对的，相对好，但对我而言，对来讲，肖老师是什么型的？好，那
那个已经是常青型的。OK， 好，所以呢，那积极型的话呢，其实我倒觉得说，有些单一新兴市场其实。当然上半年够烂了，但是也就是因为够烂相对低一点，好，譬如说像巴西、嗯、好、哦、巴西年底也要选举哦，他十月要选总统大选哦、嗯、可是你看到在过去他有一波很大的下跌、嗯、那可是他下跌原因基本上他并不是经济的问题，是什么、嗯啊、石油工人罢工，卡车工人罢工，这些对他这样子一个属性的国家来说影响很大嘛。现在加码巴西哦。对，那虽然他已经不是最低了，因为真的比你冲很多，冲。其实啊，我觉得还 OK， 看你要看他要单一国家、欸，单一国家哇，这很冲，他比我年轻。好，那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个其实也可以注意，就是中国。那大家说哇，中国不是贸易战，你这个几乎躺平了嘛？好，可是呢，我也会觉得。这个贸易战总有结束的时候、嗯、我不认为它会真的是爆发成像类似第三次世界大战这么可怕、嗯嗯、那甚至我会觉得相当程度其实还是跟美国选举有关系、嗯、那我会觉得说中国现在经济这个整个环境气氛是下行的、哦、对，那当然就是因为它现在一直在往下，可是如果就经济数据来说，其实中国你看它第二季经济数据出来其实也还算持平嘛，你看第一季成长 6.8， 第二季 6.7， 整个上半年平均 6.8， 其实跟去年大概是持平的。好，那贸易战当下的影响确实是有，所以让它跌了这么多，哎、欸，那不就是一个逢低可以进场的时间点？嗯，这个操作的时间是多久？你是哦，当然我们的前提就是今年的下半年，尤其我们一再强调。几个国家都有选举的问题，至少在选举前我会觉得相对 OK， 可是选后、欸、那可能就是另外就是放半年不是放二十年的哦，那当然是不行，这种市场你要放二十年我也服了你了，好，绝对是不可能的事情。好，那所以说当然这些都很积极，可是相对的你的策略就很重要。好，那比如说黄金我们也是一样的观点，你看这一波黄金一再破底，对，那问题是黄金这种东西当它跌得够低了，很明显的一件事情就是那些生产黄金的厂商它就停产了，停产供给就减少，金价就反弹嘛，所以它不可能无止境的跌。嗯，那所以我会觉得这波黄金你说它有什么利空吗？好像我也想不出，美元太强啊，对，因为美元太强就是这样子一个问题，那不是真正供需问题，不是实质面的问题，对，所以我会觉得低，所以就单一新市场或者是贵金属黄金来说，我都觉得真的都是跌到跌无可跌了。那当然相对未来就会有机会，但是我们再提到你的策略很重要。第一个，你真的是够积极的，你才考虑嘛。如果不是，那当作没看到就好了。好，好，那第二个，我会建议，因为当下我们不敢说它谷底到了，所以你可能就是分批，分批很重要。好，也就是说，因为很多刚玉芬姐提到，很多台湾投资人，美股、台股都是高点啊。对，可是我们刚刚说的。因为它还有选举的行情，还有半年的机会，还有机会做波段、啊。因为尤其你看美股嘛，这段时间这两天不是还在创历史新高？所以这是单笔吗？就我们刚刚说的单笔 OK， 可是一定要分批进场、嗯，绝对不能说我一次丢进去啊。就是朱老师，你就说好，100万分个三次进去，对，至少分个三次五次进场、嗯、这样子去，因为我们没有办法保证。嗯、那你说高点，你看。纳斯达克这几天不是一直在持续创新高吗？很多的啊，像去年大家在讲的这个尖牙股，也都在创新高吗？因为真的，民主国家选举最大，只要选举这件行情还没有结束之前，我觉得都有机会。比山还比山高，我觉得还有机会啦。嗯、大家参考看看。我今天发现朱老师原来这么的年轻。对啊。好，其实运分的你之前也曾经赔钱过，对不对？哎呦，你怎么知道啊？买什么基金？跟大家提醒一下。那也是老公害的、啊，因为老公又在那家公司上班。不过那家公司很特别的一点就是那时候2000年科技嘛，然后有一个网通基金、嗯。不过我老公虽然在那家公司上班，我跟他说：“哎，拜托一下，我朋友都要买，包括我家人都要买，你知道我们凑了200-300万要买耶。”我老公说：“不行。”这个太热门了、嗯，所以连他都没有办法做主，说可以先让我们预购哈、认购、扩大都不够、嗯，对，所以他就跟我说，那你只能半夜上网，嗯，好紧张死了，我还叫我同学来我家，你知道，半夜十二点一开放，我们就开始抢，你知道吗？好高兴啊，好高兴啊，抢到啦、哦，对，抢到以后觉得嗯，好高兴啊，对，而且额度还不大够，我记得那时候要抢300万，嗯，结果还没抢到300万，但一半左右而已啊，嗯、一开始就1-300万下去，对，你看多有信心，而且还有很多亲人呐、啊，亲、嗯。朋好友，我妈妈，我妹妹，我弟弟，你这么挺他，还有我小叔啊，对对，现在都没有联络了，很惨呐、啊。我跟你讲，最惨的是10块钱，就 IPO 的价格嘛，哈，10块钱，很快又跌到6块，哇。对，那6块之后，你买的没涨过啊？半年，对，不到半年，我记得不到半年，我就大概知道哪一档啊，知道哪一档。然后我就跟我老公拼命啊，
我说啊，这样丢不丢人啊？哈，他就说站好了，我叫基金经理人，你跟他聊一聊。因为那时候你看我们采访要采访基金经理人，其实是有点困难的。那我们当然有的干嘛可以把钱还我吗？没有没有，跟他谈一谈，问问他发生什么事啊？对，问问他发生什么事情。因为那时候我也在 .com 公司上班，因为那时候我工作也转变了，我也问他了，我就说，哎，那 .com 下去会不会再上来？好，他既然没有回答我，然后后来停一下就跟我说，运芬姐是自己人，再加码吧。那我要六块钱啊，通常害我们都是自己人，对，再加码。于是呢，又回家标会。就跟我妹妹讲，跟我妈妈讲，然后跟我小婶讲说，基金经理人说可以再加嘛，可见得到这个宝贵的消息，所以我六块钱又去加，基本上不用半夜去抢了，对啊，不用抢，六块钱买完以后直接跌到三块，哇！后来那个经理人离职了，对不对？对，那个名字我都还记得，对啊，对是谁还在市场上吗？他后来去抄别档也不太好，抄别档，他的另外那一档也很差，那这个经理人其实算是绩效差有名的，这样他很有名啊，这样讲好像很对不起他，他的绩效还在这市场上生存、啊，他现在已经没有在抄基金了，他的 timing 大家知道是谁？知道他蛮有名的，他的 timing 真的不大好了，所以你想想看，就是说，即便我也有采访的能力，我也有认识基金经理人。是还是会碰到这样的一个问题啊。后来三块涨到五块，我就卖掉了，谢谢不用联络，因为我觉得我至少砍掉以后，我还有东山再起的本钱，而且我受到了教训。对，你知道今天很多观众朋友听得会很紧张，说啊，我们都没有你这么多的人脉，这么多资源可以。刚刚不是教了吗？刚刚不是教了吗？有方法，有方法，对吧？好好学。就经纪人讲的话也不见得全对，就对了。也不是啊，就是他也可能会误判局势啊，谁是圣人啊，其实圣人都是事后的判断，就是我对了或者我赢了，但是我们自己要怎么持盈保泰，我觉得这是我们自己的规划，你也不能够赖给别人、那有经过这个经验，你有没有什么基金是你绝对不碰的？其实现在比较坦白讲，我单一产业我比较不碰，高科技除外，因为我觉得任何刚涨个新经济都跟高科技是有关的，那其他的这种新的单一的产业我不碰，杂币计价的我不碰，哦，那个南非币那个一波动十几二十%那个我受不了，边境市场我不碰，其他我都碰，我都爱。OK， 所以你是开百货公司来着？对，我喜欢这样。有时候太热烈，你看呼朋引伴，大家都在买基金，有时候是蛮危险的。真的，有时候说人多的地方不要去是有道理的。我本来差点第一档买基金是日本，那时候大概也是1998年，小学也可以投资嘛，哈。那时候就是大家就在全部在买日本基金哦，有一档嘛发了是非常红的，一堆记者都买。哎，我觉得我唯一很幸运的就是那时候没有买这档基金。问了一个非常资深的证券记者，他就讲这句话，他说我是不知道这基金好不好了，但是我知道人多的地方不要去。那基金那时候也很难申购的，那时候日本就走了失落的20年。好家在，我们先进广告。好像是富达吧？富达啦，富达日本，一富啦，一富日本。我们现场有位我蛮佩服他，他的笔名叫做剑拔啦，这什么笔名啊，仲麟？我也不想取这个名字啊。不是你自己取的？不是不是，那是因为当时还在市场的时候，因为讲话不好听，因为你太贱了，就是讲话不好听，都会戳人家，戳人家之后，然后他们又不想骂得太难听，因为他们也是属于就是高知识分子啊，骂人也不能骂得太粗鲁。所以说当时因为港剧就是那个最佳损友刘德华，那个时候就是骂人，他们就说香蕉你个拔啦，对耶，好久以前了，对，然后他们以前听过人家讲，对，然后他们就没有，现在还常常重播，然后他们就用这个东西来骂你，就是说反正就是你就是这个德行，所以叫骂剑拔啦，那个拔啦是你就对了，对对对对对对对，那时候是多够狼玩啊，就年轻不懂事啊。对呀、啊，讲话的时候不懂得收敛一点这样。其实我10年前就认识他，那时候你刚退休嘛，对不对？现在感觉是越来越温和了，跟你的笔名越来越不相称了。钱赚多，人就脾气变好了。不是，应该是说要开始做功德，要有修养。有小孩之后，就会越来越知道是说该收的、该修的都要注意一下。当爸爸有改变哈。对，他很特别，他是38岁那一年退休，而且是带着老婆一起退休。应该说我要递辞呈的那个时候有很多的原因，有其中一个原因是因为我们那时候已经结婚10年了，对，然后他想要生小孩了，
然后我想说要生小孩，因为我们应该知道退休啊，怎么会是你退休？没有，就是因为要调养身体，因为我们的年纪就是以所谓的医学的角度来讲的话，我们都是属于高龄的。嗯，38还好啊。对啊。但是他需要花一点时间调养身体，然后所以说那时候就是。一来是因为这个原因啊，然后二来是其实我2000年他调养又不是你调养，你休息干嘛？没有啊，因为哦这个部分是因为他要调养，然后我的部分是我2004年我那时候就有一点想退，嗯，因为2004年的时候那次那个原因是因为当时就是那个博达的事件，当时博达的事件，然后因为当时我公司的老板就是博达的。叶淑菲的老公哦，对对对，国票嘛。对，然后所以说来讲的话，我们的因为我们操管部门就买了很多的博达，对，然后后来就出事了，嗯，啊，出事了之后要写报告，对，啊，没有人要扛。那时候他是证券公司操盘手，对对，然后没有人要扛的情况怎么办呢？然后那个老板就出来讲，就是我们那时候大概6-7个人，就是到因为你说比资深或比什么都没有意义，然后也不能说比可怜，到最后我们是决定是用猜拳的。啊，哦，真的，哦，就猜拳，就猜输的负责写这个报告，就说这个是我决定要加码，加码再加码，这么夸张，用猜拳的决定谁来背黑锅，因为没有人要，因为如果说虽然不用被抓去关，但是如果说你是一个污名，对，这个污名在那个工会会被点上去，对啊，然后所以大家都不愿意，然后我到时候我那个时候就是差一点点，我那时候心里在猜的时候，我想说，要是我猜输。我就立刻递辞呈，猜赢了就猜，啊，猜赢就是搞，那时候因为6个猜嘛，就2-2对猜，我是一直晋级到总冠军战才好不容易赢的。天哪，差一点，差一点点这样子。那时候我想，哇，还可以继续留着。然后到2007年那个时候来讲的话是，公司治理居然是用猜拳决定的啦，因为公司，啊，背黑锅就一定是这个样子。而且背黑锅更讨厌的是什么？就是真正的肇事者可以不用进来猜。真正有这么黑啊，老板，有就是大老板，对，他是可以不用出来猜的，然后我们就负责猜。然后2007年那个时候是因为其实那时候也是有点点，一来是职业倦怠，二来是碰到了体制面，又快要猜拳了吗？没有，你有感觉到不用猜拳啊，因为像操盘室，比如说假设操盘室就是我们6个人，然后你们每一个人都帮公司赚了2000万，对，啊，这个部门就等于是赚了1亿嘛，对，但是就有一位刚好就是权贵之子。他一个人就亏了1.2亿，哇！然后厉害了，然后我们这个部门就是亏损，就猪队友了。那大家，啊，那问题是你不可以叫他走吗？但是问题是亏损，那就代表是说你这个部门没有奖金了。本来你们都应该有奖金，对不对？然后所以说那时候就心里不平衡了。不平衡来讲，然后就反正老板都是说啊，没有关系了，是啊，没你哥来，我就说不用了，我们就直接。那刚好就是刚好，反正老婆也想生小孩，我就哈哈，我们就干脆就。直接回家。哇，证券公司、基金公司都这么黑吗？我想难免吧。好，先大爆内。对啊，对啊，我那时候很庆幸，因为基本上运气都不好，所以说来讲，我那时候猜拳的时候，我一直以为会是我。因为我运气已经不好到，就是我在结婚前一个月，我刚刚付完车贷的车子就被偷走了。结婚前一个月，然后但是问题是那个车被偷的好啊。因为那个造就我未来就是翻身的，就靠那一台车。我先问，为什么？因为就像我们会聊到是说，就是其实像现在的，不管是小资男、小资女，还是反正年轻人，就是你就算你去学到，不管是像这种朱老师，或者是说很多专家的建议，但是第一桶金怎么来？对，就是你今天你懂得操作，当然是很厉害，但是投资的市场它终究是钱滚钱。如果说你的第一步的base，比如说我们假设好，比如说假给你赚5倍。但是你投资10万块，那5倍又不是好像你睡一觉起来就5倍，你可能也要一段时间。好，我都就算你一年给你5倍，其实已经很厉害了嘛。但是你10万变成50万，说实在的，你也不能干不了什么事情。所以说，因为我是在结婚前一个月车子被偷，然后那个时候是因为我车借给我岳母开，那所以说来讲的话是我岳母把车子搞掉了，是什么逻辑？没有猜拳就是岳母了。没有，他认为是他了。他打电话来跟我道歉，我的时候没有关系，因为当时来讲就是，反正决定你永远就是一个霸气的女性。就是因为我没有生气，然后我那时候我太太打电话给我的时候，那时候我还在工作，然后他打电话给我，
他就说我们车子 被偷了，然后我听成被拖了，嗯，然后我就说啊，没关系，去付钱把车子领回来就好。然后他讲说不是不是被拖，是偷车哦，偷，我在警察局备案。然后我就说哦，偷了就算了，你人还好吗？啊，没事没事，就回家就好了。啊，这跟你偷车有什么关系？没有，从这个，然后我岳母就相信我是个丁丁，丁丁丁丁，就是我是个爱老婆的人。这是网络术语，叮叮啊！然后后来是因为就是到了，就是等到开始去接触到投资的东西，然后了解到一些投资的。岳母好天真浪漫啊！对，就是接触到一些机会，就是啊，知道这个时候可以进，就是2001年底的那时候可以做买进的动作的时候。但是当时的想法就是很简单，就是说我就算以当时我们那个状况，你把所有的钱都填，对，你也赚不了太多，对，所以说那个时候来说，我就直接回去跟我岳父岳母讲说借钱。我说借我钱，你把我车搞丢了，借我钱。这句话我没有讲，亏欠在心里。对对对，我就是抓着他们，要回来了他们一个，而且说在娶妻当娶独生女。对，妈妈都很宠嘛，比较宠啊。这一段你岳母一定要看到，一来他心机很深，都一来他疼女儿，二来是他对我略有亏欠。然后所以说来讲话，那时候他本来以为说我是要借钱，操盘人好会布局哦。然后后来我就跟他讲是说，因为我们有得，然后这样子，然后后来他就借你钱，借多少？借800，一次借800，怎么这么好的岳母？娶妻当娶独生女，这是天上掉下来的礼物。对啊，所以说有的。你那台车多少钱啊？你那台70。70，哇，划算，这个比水果盘还好赚，哇塞，赚了10倍，70万换800万。但是那个时候，其实后来，其实我岳父岳母曾经就是跟我秉烛夜谈，他就说有没有必要这么急？嗯，他说就是年轻人嘛，就是按部就班、脚踏实地的做这样子。然后我会跟他讲，就是说你相信我，如果你叫剑拔啦，就是如果这一把我没有办法，就是说，因为我觉得我不是凭运气，我也不是。凭个人感觉，我是真的有什么，就基金跟股票各一半。嗯，然后我那时候跟我岳母讲是说，如果这一把我做不好，我会放你女儿生路。你是威胁吧？那你就威胁了，好可怕！就是你说，你根本不是丁丁，你骗人，你威胁了。没有啊，但是正面目露出来。基本上来讲，就是其实我们的当然，其实因为我太太就会在旁边帮我敲边鼓，就是说相信，而且。我觉得最重要的原因是因为还好，就是我岳父岳母他们家的家境是比较 OK 的，嗯，有点像是说你三栋房子你挪一栋的钱，可以让随便借800万啊，对，所以说那时候就是感觉就是娶妻当娶独生女，然后后来就是富家独生女，不用学投资啊，娶妻当娶独生，这结论就这个好不好？就是后来就是根本靠就是那个进去，然后就是因为。股票也是有做布局，然后基金也有弄，然后后来就是刚好就是搭上那个时间点，甚至其实刚肖老师说，必是说在6000点的时候，其实6000点，你说从10000跌到6000，就是几乎快要打对折的时候，你说实在的，你也会觉得好像有点机会。那是哪一年？2001年。2001年，嗯。但是因为那个时候我还没有说服我岳父岳母，所以说是因为这个关系，所以说我的进场的时间才往后 delay， 才刚好闪过那一段。然后闪过那一段，后来就进去的时候来讲，后来就是运气还不错嘛，然后就好了，然后好了就赶快把钱还给他们，然后靠着那样子的一次的操作，就至少先把第一桶金先准备好，然后也证明是说我们的一些方法跟逻辑是没有什么问题的，然后后来才就是慢慢的就去强化。第一桶金是1000万，运气好，那一次就是股票其实它的倍数会比较大一点点。那个，所以说整个来讲的话，就是弄，大概可以弄到2000多。哇，哎，你岳母人很好哎。对、啊。你说女儿要放生的时候，她什么反应？哭啊！你只不过投资买个基金，搞到家庭要家破人亡，你这个人。他就一直讲说，就是，然后我那时候跟他讲是有点像说啊，你就当做是借我去做生意，不是一样的意思。嗯。因为做生意来讲，也可能会做成，也可能会做垮这样子。嗯、他说啊，不过我看赚钱，你可以做生意呢。就是能不要投资，他不是娶妻，是搞了一个人质啊，对不对？所以说那个车子被偷，真的偷得好啊，那个小偷是帮了我一个大忙这样子、啊。沾沾自喜到现在，我现在很看好神奇的故事，哇！你太太就爱你啊，对啊。所以我现在我都有回馈啊，就是所有的就是。
听到这个投资相当独到的心法哦，娶妻当娶独生女，剑拔拉重品哦。你现在手边到底还有哪些基金？现在啊，现在大概只剩这四档，而且我自己预计吧，大概这个暑假结束，我可能会考虑把它卖掉。这个暑假结束，通通卖掉？对，有可能会卖掉。哦，为什么？因为像我们会做的就是比较积极，这几档报酬率都很好啊。对，因为我们的操作的方式就是，一来我们会设停利，对，然后我们设定停利的方式来讲的话，就是说，因为这些基金来讲，其实我觉得应该要，补充一个概念，就是很多人都会误以为说，好像股票赚的会比较多，嗯，对。但是我觉得，当整个时代在演进的时候，很多的新的金融商品，当然特殊的鬼怪的那种我们不讨论，而是很多所谓的 ETF， 大家还会以为说 ETF 是被动型，你顶多只能赚到指数的那个百分比，但是现在有两倍的，对，两倍。三倍的我们就先不要讨论，但是你两倍来讲的话，所以说像还可以放空两倍都有。对啊，就如果说假设大家不太知道该怎么放空，但是当所谓的市场的趋势，刚刚很多老师都会强调，你的趋势你只要抓得对，那当趋势对的时候来讲的话，譬如是说你说当趋势对来讲的话，那你当它就是既然是趋势对。知道吗？花就是总会有涨多会拉回的时候。对，你涨多到拉回的时候来讲的话，它只要趋势没有问题，那拉回的时候就是你一个可以进场。怎么知道这个趋势对？应该说这个市场，对它的趋势往上的时候来讲，像我是习惯用三年的均线去看。那三年均线看来讲，就代表是说不是只有我认为它好，是很多人，尤其是像国际市场，它就一定是所谓的国际资金在进去做操作来讲。当大家都认为它好的时候，那我就相信是说这些人应该会把钱当钱看，不像我是把钱当命看，他们是拿钱一定当钱看。所以说他们就是在这样子的一个发展三年均线之上，对，就是代表说它的整个三年均线还在往上走，那就代表是说它趋势还没有被破坏的时候，当它压回来的时候，我就会去做一个买进的动作。哦，这样子来讲的话，会变得是说，因为你说用十年线也可以，用三十年线也可以，但是因为你用不同的参数，只是代表说你进出的频率高或低而已。那对我们来讲的话，像这样子来讲，其实大家也快光看这样子，这也是一年多才进场一次，那你一进场可能要报一年，那这样子来讲的话，其实我觉得对于一般投资基金的人来讲的话，也不要以为是说好像投资基金好像，就是你要常常看，但是你就等于是你把你该做的功课做好，抓趋势抓好，然后抓好之后来讲的话，就是到有一个比较合理低档的时候，你去做买进的动作，然后我也是比较习惯设定停利的一个概念，就是。就像我当初都会跟我岳母讲，是说我会放生你女儿一样，那也是一种停利，就是他的这是一个停损。你太太都可以停利，你有什么不能停的呢？没有，就是没有，他们要停我的，停我损啊。如果万一我那把没有做好的话，他们要赶快停损我啊，因为这如果继续在一起来讲的话，以后不知道会亏空我们家多少钱这样，所以说他们也要有停损的概念。这个婚姻风险蛮大的。对啊，所以说我会觉得是说，不管是停利跟停损，尤其是以积极，就像是现在大家很多人都是知道。要把事情做得比较好，就是你需要有耐心。对，但是不是这么容易要求现代人这么有耐心。那所以说来讲，我会觉得说，当停利，虽然是以指数来讲的话，我觉得当任何一个市场的指数只要上涨到了50%，就代表是说你可以休息一下。50%很多很多，对，所以因为它不能太，因为如果说你说10%，那代表说其实你常常在进出。所以说你先设定一个50%，只要它趋势没有问题。建议大家现在设定50%啊。但是你 要等到什么时候？就是，但像必须说，你等它压回来。你压回来之后来讲话，就是它压回来，只要这个线它的问题还。所以你是单笔的喽？啊，对。你不定期定额？不做。哦，为什么？啊？为什么？定期定额，我觉得比较麻烦。哦。比较麻烦。很多人说是很简单哦，我就每个月扣，不用每天看嘛。不会，但是我觉得定期定额来讲话，就是其实刚刚玉芬也有提到，就是定期定额，其实你应该要。调整成为不定期不定额，因为定期定额很多人都误以为投资基金，就是我觉得会把基金污名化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们接收到很多东西都是因为定期定额，但问题是定期定额来讲其实你的成本下降的空间很有限，你是完全单笔的，万一你看错了呢？所以说我也会设，我也会设，因为就是终会有一天，终会有一天，就是因为多空会循环，你终会有一天会出事情，那就代表是说，让你进场之后，如果是说它对我来讲，只要净值只要跌了10%。就是这个线，它就是照理来讲说，这个趋势是多数人认同的一个方向来讲，它理论上不应该破，但是你破，而且破了10%，我就会先走。用这样子的方式来讲，我就最多赔10%，顶多就是这样子。
你有个口诀，要不要跟大家分享？口诀就是，强者很强。基本上来讲的话，就是强者，因为当我要挑选所谓的拉回的时候要买，那代表说你的强度一定还要在。如果说你本来就很弱，你那个拉回说实在的就已经深不见底了。所以强者很强，然后用三年均线是，我觉得，太短的不好，太长的，我的耐性没有那么好。然后拉回是说代表说，当他去触碰到那一条三年期均线的时候来讲，你可以做加码。但是五一就是说，五一出场，五一就是说，当指数，因为我们基金基本上都是 focus on 指数的部分，当指数只要上涨50%，然后你不要管你的基金赚多赚少，先下车，先休息一下啊，一五是全部赎回吗？对，然后现在刚刚讲的这几档是因为都已经接近。都已经接近指数已经上涨，就是大约50%。像道琼来讲的话，大概如果说以压回再反弹50%来讲的话，大概是27000。这个人多积极，都买两倍做多，两倍，所以他短线。所以就是说，基金其实它真的是可以把基金当股票在做哈。因为你现在手上剩下几档基金？坦白说，我现在只剩一档。我其实跟萧老师做法是完全不一样。我每一次今天他是独树一格。我每一次的基金大概不会持有超过5档，我会蛮集中的，大概买5到7档之间。对，然后会看视情况做一些调整。那我就今年来说好了，我在过年前把我买了3年多的非币基金卖掉，那刚好是卖在最高点。对啊，对。然后台股基金是上个月全部，我其实是分阶段买，那是上个月全部出清。然后那现在手中只剩一档。对，那这一档是，我现在看起来表现还不错啊。对，我那一档是美国高收债，我想我应该会持续放。因为现在美国高收债今年状况也还好，那就是它每一年我持有三年都快4年，每一年的年化大概也有到7%，然后其实我觉得很不错，所以我会继续放。那最主要是因为我觉得景气不好，你不担心？因为它是固定配息，还有息，对，它有息，所以其实我觉得再放个，只要这档基，就是说只要这档高收债，它的这个就是它的绩效净值的一个表现。净值我们还是会看一下，对啦，只要它的净值表现不会在同类型里头算是跑比较慢的，我就会继续放个5到10年，我觉得它都可以当作我的一个核心资产配置。我其实有帮大家统计了一下，为什么我们基金还要挑，就是因为如果你挑到不是那么厉害的基金的话，你就会发现它的绩效其实是会落后的。这个表格是统计到去年为止，包括国内的投信，还有就是国内贩售的海外基金，分2大块。那以这个10年年化报酬率来说，5%以上的国内的投信发行的一个基金，年化5%以上也不过占12%。那甚至呢，3到5%以下的大概就是将近80%的一个情况，甚至亏损的还有23%。10年年化，哇！换句话说，其实呢，如果你没有挑到这15%左右的一个基金的话，可能你要像萧老师一样，每年年化7%、9%。坦白说，我觉得那是 mission impossible。好，那同样的海外基金的状况也类似，就是你过去10年年化要5%以上，那大概占的基金的总数是23%。也就是说，你没有买到这23%以的基金的话，买基金还是赔啊，就是还是会赔的，还是会赔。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会建议大家，如果你真的不知道怎么挑，那大所有老师的书大家都可以买回去研究参考一下。那同时就是说，你可以抽。所谓的一个旗舰型基金着手，意思就是说，起码这一档基金它是过去绩效5年、10年啊，不要看3年了哈，因为3年它可能没有历经一个产业或者是一个股市的多空头的一个洗礼，就是过去10年或者是5年，它的绩效相对来说不错，然后也很有名，像刚刚萧老师啊，或玉芬姐买的那几只基金都算是旗舰型基金，就是说至少它过去10年来它的一个绩效算是相对稳健，那这个就算是所谓的一个旗舰型基金，我觉得旗舰。基金蛮适合理财新鲜人或者是上班族，不懂得就是没有办法看时间看盘的人，我觉得蛮适合这些人当做他们的这个定期定额的一些好基金，先选一些胜率比较高的。其实我们今天真的发现投资没有标准答案了，我们现场有很多不同的类型任君可以好好选择了。我觉得其实这个投资就是认识自己的一个过程哦，你要认清自己需求什么，你喜欢的报酬跟你可以忍受的风险度是多少，这都是必修学分。那么想清楚之后再开始好好
好的投资吧，才会跟你的投资变成这个好好的终身情人，不是半途就分家拆伙的怨偶咯。谢谢大家，拜拜。